天青色等兄来，明月水中飘，秀美若情花瓷，传颂一生了。Hello， 我是卡洛斯，今天我要为我承诺的青花瓷改变去买单，你要听吗？昨天我在介绍这首歌的时候，在视频上犯了一个小错误。对了，因为我放上了一支这样的视频呢，然后工匠把这个青花一笔一笔扣在上面，可能再要加强其他的配料。还好有粉丝给我一点指导，他说老师你放的是景泰蓝。是的，这也是我一点的大意。我现在展示的才是真的青花瓷，可是没关系啊，因为昨天我已经说过了，就是放文上自己的词也有一些妙嘛，就好像青花瓷从来都没有写上隶书或者是宋体的，所以反正这样的词它的内容也是虚构的，那只要放进一些古风盎然的东西，歌词已经非常出色。但是在我自己来填词改编的时候，我还是有一些坚持的，所以青花瓷就是青花瓷，不能变成景泰蓝。当然有时候我自己也是蛮调皮的，我会把人家的词恶搞一番，就好像这样。前面有个汤碗在煮寻日的冷饭可能你会觉得我这样是双标，有时候你要保留原意，你又在恶搞人家的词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另外一个方向。自己也曾经做过一些讽刺的歌词，去讽刺大风吹跟这个不该用情。回过去上世纪的七十年代，你听见许冠杰有这个六婶三太公，这个也是把原来的射雕英雄卷去恶搞一番。还有你怕他怕个可怕应该走家乜都家，这个原来是骂王的经典名曲 Rock Around the Clock。 所以这种恶搞啊讽刺的不能跟正经的改编相提并论的，假如要正经去改编一首歌，可能是还是有自己的原则自己的要求的。有一位粉丝他告诉我，他见过最好的青花瓷的粤语版，可是他觉得不够完美，他希望我能编出优秀的粤语版歌词。他一直在追求一个好的版本，但是他没有说出他为什么觉得这个不够完美，而他却给我看他说的那个版本。首先他已经把歌名青花瓷改了成夜光贝，这个问题已经很大了。青花瓷跟景泰蓝可能比较相近，因为都是一种工艺，和夜光贝就可能只代表一个在夜间会发光的被子。酒半未醉抱绝句对月挂念睡醉句睡，在一句里面有三个押韵，太多了。翡翠渐冷午夜叹我心早向晚冷叹晚，第二句变成了另外一个韵，这个肯定不是平常改变我们用的方法，因为你的耳朵刚刚习惯这个醉对水，第二句变成冷叹满，那听着是会很累的。来第三句，如夜光杯沾了灰竟也未再回，哎呀再来，第三句的韵又变成了杯灰回，精雕的过去太远你别追去，咪咪咪咧咧咧咧咧哆咪咧，精雕的过去太远你别追去，这个你就不妥了。之后的香雨未推碰未衰却在衣本垂，又是一样的退碎垂，琵琶自追笑我女一饮正渐去，太多押韵了，不好了。爱自缺爱自缺轻巧的放取，你若水深透入我命里，还有你有没有发觉他从来没有一个中心思想，每一句都有一些意思，但是没有一点联系的。这个夜光杯也不知道代表什么，天青等雨飘零要安等呼应，也是一样零应，偏舟躲进心灵迷雾中感性，哇太多了。轮回在两生与共苍天可见证，到今世找菩提下约定，天青等雨飘零要安等呼应，千秋早晚阴晴流露水心灵，
不知道他想说什么。如墙外有光照，夜杯中酒已剩，神伤中倾听。可是说这样的词，我觉得一点也不行。最主要是跟青花瓷没有关系。第二，我不发现他这个夜光杯跟整个词有什么特别的关联。第三，押韵太多太乱，这事都不是改编的好方向。好了，我说了这么多，现在我把我改编这首歌的一些心得跟大家分享，好吧？好，我们先来看看原来的歌词啊。昨天我们已经看过了，正歌是有关青花瓷的描述，而副歌就是一幅江南的景色，天青色，炊烟渺渺兴起。晚上怎么样？晚上月色被打捞起，而再回来正又是有关这个青花瓷的东西。在填词这方面，我相信也不会太难的，因为我已经蛮有经验了。先来看看我的粤语正歌吧。它原来有的艳艳长相，我放到了第一句。它原来树被勾勒出青花，我放在第三句。描画青花与手背，它的酒鼻隔一半，就是不能完成的意思也是一样。酒不於此景節煩，描畫青花於素杯，不宜若有限，輾轉間酒不於此景節煩。你怎么看啊？我们再看一看一段这个副歌吧。天青色等烟雨是写景的，我在怎么样，我在等你啊。还有隔江，他还有说到这个平底树汉丽，就当成我遇见你的伏笔。好了，我现在的副歌天青色等烟雨，我是把了大部分变成了天青色雨飘来，等你变成了期待见玉人，春苗苗还是在这里啊，能用就保留了。隔江，我说这青烟在江中渗，平底树汉丽啊。虽然啊，这个收藏家说从来没有见过青花瓷平底有汉丽，但是我一定要保留的，因为这个是我尊重方文山原来的词。反正这是个虚构的故事，我保留这个汉丽，人家说我错，错就是方文山的错，不关我的事嘛。平底变成了平云了，偏书汉帝飘逸的仿古，跟他原来书汉丽仿前朝的飘逸是基本上一毛一样的。然后当给你送你祝福，好，我把这个副歌也唱一次。天青色雨飘来，期待见玉人，炊烟轻渺飘浮，如在江中渗。平原上片书汉丽飘逸的仿古，也许当给你送的祝福。好了，不知道你怎么想，反正我已经尽力了。在这种情况，我是完全保留方文山的意思的。我相信啊，作曲人见到我的词也不会有太多意见的，因为我没有写成景泰蓝啊、夜光杯嘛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先到这里了，明天记得来听我的青花瓷改编完整版，明天记得来看我的青花瓷粤语改编完整版了。我是卡洛斯，喜欢我的视频呢，请你关注、点赞及转发，再见。